在 Power BI 中，可以透过资料型统计资料来查看资料的类型。首先，在资料栏位上按下右键，选择统计资料。在弹出的资料型统计视窗中，您可以看到每个栏位的资料统计资讯，包括栏位数、空值数、平均值、最小值、最大值等等。透过查看资料型统计资料中的栏位类型，可以轻松判断资料类型，进而了解如何有效的处理和分析资料。要去认识数字嘛，它如果是不对的类型，我就要改它的类型。它是正确的，我们是不是也要去做一些判断？就是一，麻烦一定要点一下这个销售额哦，因为它这里面刚好又有一些很特殊的东西。如果说你今天你点这个销售额，应该要出现这一个资料行统计资料。如果没有出现资料行统计资料，因为我要告诉你，这一定要打开来的。假设这个没有出现，好，怎么样让它出现？哎呦，这上面有一个叫做资料编辑列，它已经写好程式会放在这边。如果没有出现，我们现在就要带各位来去打开资料清理，一定要先看到这个资料行统计，这一个叫做资料编辑列。资料编辑列里面就是它幕后写帮我们写的程式，打开资料行统计资料以及资料编辑列功能，它在检视表一，麻烦请点检视表，麻烦请点这个资料检查一下资料编辑列，一定要打勾。资料行统设定档，请打勾。我们一定要看懂这个东西是什么，去决定到底要不要去做资料清理。好了，接下来麻烦我们现在要来讲销售额。资料清理里面，销售额里面一定都是数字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1.2有整数位跟小数位，它这个绿色所代表的意思就是说，它现在只以1000笔记录来去抽样，显示数值的分布，通通100%都是活的。那如果这里面销售额出现，请问销售额会不会有负数？销售额东西给别人，一定都是零以上。就是从免费赠送，没有人说好，我卖这个那个，给你，我还给你5块钱啊，没有这样子的一个销售。好，所以销售额这边如果出现-5，这个时候呢会变成是一个错误。那有可能销售额它会是空值，因为当我们在时间差的时候取资料有时间差的时候。这个时候可能销售额它还没有补进去，这个金额是多少？好了，那下面就是在告诉我们这个地方是第一个重点，所以我们看到销售额里面零错误、零空白。那这个资料行统计资料又在讲什么事情呢？在这个1000笔里面，相异973，哎，这时候我们在做那个数据分析的人，我们就觉得说，每个销售额的单价相异973，就都是不一样的。这一点我们还可以判断出来说，很有可能它的资料都是正确的。接下来我们来去看一下，这里面零值有多少，空值有多少。好，这两个是不一样的意思哦，请你一定要知道。那可是这是一个统计，所以它就画图给我们来去看一下。然后你可以看一下，最多这边它其实也会出现说，这个最大值是多少，最小值是多少，然后这个15.39两次有看到，它第一个是先放这个值少，第二个放的是出现的频率，大部分出现一次。好，提供给大家参考一下。